如果痰里面有血，这个就是大问题了哦，必须要去看医生，而且你可能需要 X 光、胸腔的 X 光，或者做一个鼻子的内视镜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如果是咳出血，第一点可能性是可能是有气管炎哦，第二个可能性可能就是肺痨病啊，肺痨病会传染给其他人，而且不容易治疗。第三个呢，可能就是怕会不会肺里面长不好的东西，尤其是抽烟的人士，哦，怕有肺癌。第四呢，就是如果咳出血或者口水里面会有带有血的话，怕是鼻咽癌，所以可能去检查鼻子。鼻咽癌通常比较普遍，就是华人广东的祖籍的朋友会比较容易会中，男生男生比女生比较普遍。我是聂医生，请多多关注并且点赞。